双城论坛都持续维系了两座现代化城市的对话，也在两岸关系中传递了和平的价值。哇靠，靠超近！这是无白无好搞呀！撞我啊！你后边老母死啊！It's crashing! Holy sh！ 双城论坛都持续维系了两座现代化城市的对话，也在两岸关系中传递了和平的价值。哇靠，靠超近！怎样啊？这是无白无好搞呀！撞我啊！你后边老母死啊！